就算你还敬我，今天就要你知道什么叫做王子的狗。哇，你是真的狗啊！ 这个，没那么疼吧？有，我就咬了一下，然后我就来，啊，好，快，我也可以咬，来来，羞羞羞！我天哪，拍了这一部戏，我才让我知道什么叫真的狗，黄俊杰。